猜猜今天是什么？先拆一个红色，看看里面是什么。眼珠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蘑菇棒棒糖。看看银色是什么？彩虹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：西瓜棒棒糖、汉堡糖，里边是这种小包子。世界超人奶酪棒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曲曲蛋，把它拿下来。小哨子，小贴画，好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。魔幻丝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手机糖，把它拿下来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双色奶酪棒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自行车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闪光火鸡糖，把它拿下来。爆浆泡泡糖来了。现在吃个红色的吧。今天来吃这些软糖。先吃一个八爪鱼吧。小乌龟。口香糖。今天我们来吃眼珠糖，还有这个冰糖葫芦。先吃眼珠糖。
天我们来拆一个超级飞侠，是不是这样玩的？里边有一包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曲奇蛋，先把这个糖果吃掉。有一个公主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，还有一个小戒指，火炬小果冻，摇摇鸡糖果，小自行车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个棒棒糖，先把这个小糖珠倒出来，打开，里边是这种小棒棒糖，打开一个葡萄口味的，里边是一个小熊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手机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奶酪棒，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佩奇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爆浆软糖。先吃这个草莓爆浆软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紫色骰子糖，妙可蓝多奶酪棒，曲奇蛋，有一个爱心戒指，公主小贴画，一个硬糖果，西瓜泡泡糖。小雨伞巧克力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骰子糖，妙可蓝多奶酪棒，小雨伞巧克力。葡萄味儿、芒果味儿、白桃口味儿、世界超人奶酪棒。今天我们来吃奶酪棒，先把这个糖针倒出来。
今天我们来吃这个飓风葡萄，先把这个紫色的打开，一袋里边有10个。先来吃一个紫色的，晶莹剔透。特别好吃这个。今天我们来吃煎蛋布丁，放上跳跳糖，给它煎一下。放上草莓果酱，开吃。Hello， 今天我们来制作一个小鸟杯。先把这个蓝香子放进去，加上矿泉水，把蓝香子抛开，小鸟，来一颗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个小拐杖糖，先把这个小糖珠倒出来，给它蘸一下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车钥匙糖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小雨伞巧克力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哪吒奶酪棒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点珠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，这是一个蓝色的。今天吃骰子糖还有这个小蘑菇糖，先吃小蘑菇，橘色的。好难咬这个。今天我们来吃小蜜蜂风车糖，里面有一个风车糖，一个草莓糖。一个草莓糖。
天我们来吃这些软糖，先吃奶酪棒。风车糖，眼珠子糖，汉堡串串糖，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小汽车取鸡蛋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车钥匙糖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汽车。今天我们来吃奶酪棒、眼珠糖和这个炫彩刀。先吃奶酪棒，里边有两种颜色，先吃粉色。眼珠糖，今天我们来吃棒棒糖，先把这个彩针糖倒出来。是哪个颜色？选一个彩色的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个糖果，现在吃这个转转糖，可以转。爆浆软糖，佩奇棒棒糖，小公主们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秀出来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绿色，看看是什么。曲奇蛋。先把这个甜花贴到手上，再把这个糖果吃掉。小哨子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小汽车曲奇蛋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炫彩刀糖果，看看红色是什么？车钥匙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西瓜泡泡糖，骰子糖，麦克风糖果，
今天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小蘑菇糖，佩奇棒棒糖，哪吒奶酪棒，果酪棒，先吃葡萄味儿、芒果味儿、桃子味儿、摇摇鸡糖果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彩虹棒棒糖、佩奇棒棒糖、汉堡糖、西瓜泡泡糖、果酪棒。里边有3种口味儿：葡萄味儿、芒果味儿、白桃味儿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骰子糖、彩虹棒棒糖、汉堡糖、奥特曼棒棒糖、台球巧克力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眼珠棒棒糖、汉堡糖、哪吒奶酪棒，里边还带了一包跳跳糖，给它撒上去。西瓜泡泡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手机糖、奶酪棒、煎蛋果冻、放上这个跳跳糖，还有果酱，小自行车糖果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炫彩刀糖果，小包子，跳跳糖，米奇棒棒糖，眼珠棒棒糖，小汽车雪絮蛋，